哪里去，都求主耶稣基督与我们同行。即使我们身处旷野，遭遇困难时，只要有耶稣基督的同在，在黑暗中仍然可看见光明。它就像我们的盾牌，时时保护我们，看顾我们。相对的，我们更应该时时称颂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继续保持这样的信心与盼望。那让我们一同来唱这首诗歌：耶和华你是我的神。
祷告。